德国必玩10大景点。这一次，我们一起来看德国必玩的10大景点。第10，德累斯顿圣母教堂。德累斯顿圣母教堂是位于德国德累斯顿的路德教会，它被认为是该市最重要的地标之一，是该市韧性和实力的象征。这座教堂最初建于1726年至1743年之间，作为德累斯顿天主教大教堂的新教对应物。它由乔治·巴赫设计，用巴洛克风格，被认为是欧洲最美丽的教堂之一。1945年，盟军轰炸德累斯顿时，教堂在第2次世界大战期间被摧毁。战争结束后，教堂的废墟几十年都未被破坏，以提醒人们战争造成的破坏。1994年，计划利用来自世界各地的捐款重建教堂，重建过程历时10多年，于2005年完工。今天，圣母教堂成为2战期间曾经是敌人的国家之间希望与和解的象征。重建后的教堂保留了许多战前设计的原始元素，例如钟楼和圆顶。在里面，游客可以找到雕塑家克里斯蒂安·温茨的祭坛作品，描绘了耶稣从死里复活。圣母教堂还是德累斯顿重要的文化中心，全年定期在城墙内举办音乐会。它也是几个宗教服务的举办地，包括每周向所有教派开放的周日服务。今天，圣母教堂证明了人类在逆境中的韧性和力量，并重要地提醒人们，和平可以通过国家之间的理解与合作实现。第9，楚格峰。楚格峰是德国最高峰，位于靠近奥地利边境的巴伐利亚阿尔卑斯山脉，它海拔2962米，令人印象深刻，是世界各地徒步旅行者和登山者的热门目的地。这座山于1820年由一群当地登山者首次攀登，但直到1851年才正式命名为楚格峰。这个名字来自德语单词 Sub， 意思是拉霍托，指的是山坡的陡峭程度。楚格峰的山顶可通过2辆缆车和一条齿轨铁路抵达，缆车将游客带到海拔2650米的高度，而齿轨铁路则将游客带到2950米的高度。从那里，游客可以短途徒步到达山顶。楚格峰顶上有一个带望远镜的小型瞭望台，用于观察周围的景观。在晴朗的日子里，游客可以从这里远眺奥地利和瑞士。山顶还有一家餐厅，游客可以在这里享用传统的巴伐利亚美食，同时欣赏阿尔卑斯山的壮丽景色。除了壮丽的景色，楚格峰还为户外运动爱好者提供丰富的活动。徒步旅行者可以探索蜿蜒穿过山脚周围的高山草甸和森林的众多小径，或者爬上更高的山坡，探索更具挑战性的地形。登山者会在其陡峭的岩壁上找到许多路线，并在较缓的斜坡上找到一些更容易攀爬的路线。在冬季，滑雪者和单板滑雪者涌向楚格峰的滑雪胜地，在雪坡上进行一些惊险刺激的滑雪。无论您在1年中的什么时候游览楚格峰，您一定会被它的美丽和壮丽所吸引。凭借其壮丽的景色和全年提供的众多活动，难怪这座雄伟的山峰已成为世界各地游客的热门目的地。第8，海德堡城堡。海德堡城堡是德国著名的城堡，位于巴登符腾堡州海德堡市。它位于内卡河北岸，是德国最重要的文艺复兴建筑之一。这座城堡拥有悠久而丰富的历史，建于13世纪，并随着时间的推移而扩大。这座城堡最初是由德国强大的贵族家族胡法尔茨选帝侯亲王建造的。第一座建筑建于1214年，用作抵御敌人的堡垒。随着时间的推移，它被扩展到包括其他建筑，如小教堂、宫殿和花园。1537年，选帝侯腓特烈2世开始将海德堡城堡改造成一座文艺复兴时期的宫殿。他为这座建筑增加了新的1楼，并用华丽的灰泥作品和壁画装饰了它。30年战争期间，1618到1648，海德堡城堡被瑞典军队摧毁。在这次破坏之后，它由选帝侯查理3世菲利普于1693年至1709年重建。这次重建包括一座意大利巴洛克风格的宫殿，其2翼由拱形庭院相连。这座城堡还有一个令人印象深刻的图书馆，里面藏有当时来自欧洲各地的2万多本书。1764年，闪电袭击了海德堡城堡，
对其内部装饰和陈设造成了严重破坏。在这件事之后，它不再被用作皇室的住所，而是成为了一个旅游胜地，吸引了来自欧洲各地的游客。他们想近距离欣赏它的宏伟壮丽。今天，海德堡城堡因其令人印象深刻的建筑和丰富的历史，而成为德国最受欢迎的旅游景点之一。游客可以探索它的许多房间，包括大厅。大厅内有约翰亚当布鲁尼格于1709年至1711年绘制的美丽壁画，描绘了希腊神话中的场景。还可以从城市的不同角度欣赏海德堡本身的景色。其他景点包括城堡的花园，花园里有带喷泉和雕塑的梯田草坪，还有一座观景塔，可以欣赏下面海德堡的壮丽景色。海德堡城堡曾出现在许多电影中，例如《飞天万能车》1968和《麻雀变公主2》2004。它也是德国最古老的大学之一，卢普雷希特卡尔大学的所在地。该大学自1386年以来一直位于其校园内，使其成为至今仍在运作的欧洲最古老的大学之一。总的来说，海德堡城堡是德国历史的标志性象征，继续吸引着来自世界各地的游客前来惊叹于它的美丽，并了解它的过去。第7，维索景观世界。维索景观世界是一个令人印象深刻的模型铁路和微型机场景点，位于德国汉堡。它是世界上最大的模型铁路，拥有超过12000米的轨道和超过20万个灯光。该景点于2001年开放，此后成为热门的旅游目的地。维索景观世界由9个部分组成，每个部分代表世界的不同区域，其中包括德国、斯堪的纳维亚、奥地利、瑞士、意大利、美国、汉堡机场和克姆芬根机场。每个部分都有来自各个国家的著名地标和城市的详细复制品，例如德国部分包括新天鹅堡和科隆大教堂的复制品，美国部分展示了自由女神像和拉什莫尔山的复制品。这些模型非常详细和逼真，它们的特点是沿着轨道行驶的移动火车，以及沿着道路行驶的汽车，也有小船穿梭于湖泊和河流之中。这些模型由计算机系统操作，该系统控制模型运动的各个方面，包括速度和方向。除了模型铁路部分之外，还有一个互动区，游客可以使用遥控器或控制台上的按钮自行控制一些模型。该区域还包括交互式显示屏，提供有关维索景观世界中每个区域的信息。该景点还全年举办许多特别活动，如圣诞市场或慕尼黑啤酒节庆祝活动，增添了它的魅力。维索景观世界是一个令人惊叹的景点，适合每个人，从儿童到成人，它都会为您带来难忘的体验，让您终生难忘。第6，慕尼黑王宫。慕尼黑王宫是德国慕尼黑市中心的一座宫殿建筑群，它是1508年至1918年巴伐利亚君主的前皇宫。慕尼黑王宫是欧洲最大和最重要的宫殿建筑群之一，自1918年开放以来，一直是主要的旅游景点。慕尼黑王宫最初是一座城堡，由巴伐利亚公爵斯蒂芬3世于1385年建造。几个世纪以来，它经历了数次扩建和改建，直到成为今天矗立的宏伟宫殿建筑群。主楼由选帝侯马克思·伊曼纽尔和他的儿子选帝侯查尔斯·艾伯特于1664年至1750年间建造。主楼是一座令人印象深刻的巴洛克式建筑，拥有华丽的外墙、宏伟的楼梯和奢华的内饰。慕尼黑王宫还包括其他几座建筑，例如由屈维利埃于1753年建造的屈维利埃剧院，收藏有古代雕塑的古董馆汉堡库，其中包含来自世界各地的大量珠宝和珍贵物品。慕尼黑王宫还包含数个博物馆，例如巴伐利亚国家博物馆，收藏了大量来自欧洲各地的艺术品、埃及艺术国家收藏和瓷器收藏。除了这些博物馆外，建筑群内还有几个花园，包括一个带喷泉和雕塑的英式花园、带花坛的法式花园，还有一个有宝塔和桥梁的中国花园。如今，慕尼黑的游客可以在导游的带领下探索这座宏伟的宫殿建筑群，也可以独立探索众多画廊、博物馆、花园、庭院、小教堂、图书馆、剧院等。慕尼黑王宫确实是欧洲最令人印象深刻的宫殿之一。
让游客可以深入了解巴伐利亚的历史和文化。第5，黑森林。黑森林是德国西南部森林茂密的大山脉，它西起莱茵河谷，东至多瑙河谷，南起法国边境，北至巴登符腾堡州。黑森林占地面积约11000平方公里，是种类繁多的动植物的家园。黑森林以其风景如画、茂密的常绿森林、连绵起伏的丘陵和清澈的溪流而闻名。该地区还以其传统村庄、古色古香的城镇和历史悠久的城堡而闻名。黑森林的最高峰是费尔德山，海拔1493米。自19世纪以来，黑森林一直是热门的旅游目的地，游客前来享受远足、滑雪、山地自行车、露营、钓鱼、打猎等活动。该地区还有许多温泉度假村，为游客提供放松和恢复活力的机会。黑森林还是一些德国最著名的特色美食的发源地，例如黑森林蛋糕、黑森林火腿、Spitzel 鸡蛋面、Mortaschen 馄饨和奶酪面条。这些菜色通常搭配当地葡萄酒或附近啤酒厂的啤酒。该地区历史悠久，可以追溯到几个世纪前，在公元前58年被罗马人征服之前，它曾经是凯尔特部落的家园。在中世纪时期，它曾是几个不同公国的一部分，然后于1871年成为现代德国的一部分。如今，黑森林因其迷人的自然美景和丰富的文化遗产而成为德国最受欢迎的地区之一。它继续吸引着来自世界各地的游客前来亲身体验其独特的魅力和热情好客。第4，科隆大教堂。科隆大教堂是位于德国科隆的罗马天主教大教堂，它是德国参观人数最多的古迹之一，也是欧洲最大最重要的哥特式教堂之一。大教堂建了600年，始建于1248年，完工于1880年。它以其巨大的规模、宏伟和复杂的设计而闻名。大教堂高157米，是世界上最高的双尖顶教堂。它的2座塔楼从几英里外就可以看到，是科隆的标志性象征。大教堂的内部与其外部一样令人印象深刻，它有一个带2条过道的大钟殿，一个耳堂和7个礼拜堂。墙壁上装饰着描绘圣经场景的彩色玻璃窗，以及圣徒和天使的雕塑。科隆大教堂的建造始于1248年，当时的大主教是康拉德。最初的计划是建造一座比当时任何其他教堂都大的哥特式教堂，建筑持续了几个世纪，直到1880年，普鲁士国王威廉一世终于完工。在此期间，对原始设计进行了许多更改，包括在19世纪增加了2个尖顶，使其比以前更高。科隆大教堂自建成以来，一直是德国历史的重要组成部分。在其悠久的历史中，它一直是礼拜、政治会议、加冕典礼甚至婚礼的场所。在第2次世界大战期间，当科隆的大部分地区被盟军轰炸摧毁时，它也被用作防空洞。1996年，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宣布，科隆大教堂因其文化意义和建筑之美而成为世界遗产。今天，科隆大教堂仍然是德国最受欢迎的旅游景点之一，来自世界各地的游客都来欣赏它的宏伟和美丽。对于世界各地的天主教徒来说，这里也是一个重要的宗教场所，他们前来朝拜或只是从远处欣赏它的美丽。第3，勃兰登堡门。勃兰登堡门是德国柏林最具标志性的地标之一，它是这座城市动荡历史和重新统一的象征。大门最初由普鲁士国王弗雷德里克威廉2世于1791年建造，作为普鲁士与柏林市之间和平的标志。勃兰登堡门位于柏林中区林登大道的西端，它是一座高26米、宽65米的新古典主义凯旋门。大门装饰着12根多利克柱，每根柱子代表德国最初的一个州。大门顶部是4个4重奏雕塑，描绘了罗马胜利女神维多利亚骑在由4匹马拉的战车上。勃兰登堡门一直是德国历史上的重要标志。第2次世界大战期间，它在盟军的空袭中遭到严重破坏，但后来又恢复了原状。1990年德国统一后，它成为所有德国人和平与团结的象征。今天，勃兰登堡门是柏林最受欢迎的旅游景点之一，每年吸引数百万游客。
它已成为整个德国的标志性符号，并出现在柏林的许多明信片和纪念品上。大门也是国事访问或阅兵等政治活动的重要背景。勃兰登堡门提醒所有德国人，尽管我们存在分歧，但通过团结和理解可以实现和平。对于所有来访者而言，它是希望的持久象征，并将在子孙后代继续这样做。第二，柏林围墙。柏林围墙是1961年至1989年间分隔德国柏林市的一道屏障，由东德于1961年8月13日开始修建。修建隔离墙的目的是为了防止东德人逃往西德，以阻止经济上灾难性的工人外流。直到1989年11月，政府官员打开这堵墙，才将西柏林与东柏林的隔绝结束。它的拆除工作于1990年6月13日正式开始，并于1992年完成。柏林墙的倒塌标志着一个转折点，现代欧洲历史，象征着苏联对东欧统治的终结和德国的统一。这堵墙是作为东柏林和西柏林之间的物理屏障而建造的。自二战以来，东柏林被分为两个不同的政治实体，西柏林是属西德，而东柏林属于东德。隔离墙穿过柏林市中心，全长155公里，将共同生活了几个世纪的家人、朋友和邻居隔开。它还切断了进入西柏林许多文化景点的通道，例如博物馆、剧院、餐馆、商店和公园。除了作为二战前统一了几个世纪的城市的两个部分之间的物理屏障外，隔离墙还作为美国与其西欧盟友之间冷战紧张局势的象征。另一边是苏联及其在东欧的盟友。在冷战时期，隔离墙的建造进一步加深了这两个集团之间的分歧。当隔离墙阻止人们在东柏林和西柏林之间自由通行时，这堵墙成为了压迫的国际象征。未经政府许可，居住在东德的人不得出国旅行。那些试图逃跑的人，经常被边境守卫枪杀，或被沿着隔离墙驻扎的警察逮捕。为了应对这种压迫性的情况，每年都有成千上万的人冒着生命危险，试图越过它，或在它下面挖隧道。直到它在1989年倒塌。柏林墙的倒塌被广泛认为是历史上最重要的事件之一，因为它标志着两个意识形态对立的超级大国美国和苏联之间长达数十年的冷战紧张局势的结束，并为整个欧洲的和平开辟了新的可能性。这也代表着自由战胜压迫的胜利，因为生活在铁幕后面的人们终于能够在没有恐惧或迫害的情况下自由跨越国界。第一，新天鹅堡。新天鹅堡是一座19世纪的罗马式复兴宫殿，位于德国巴伐利亚州。它是巴伐利亚国王路德维希2世为纪念著名作曲家理查德·瓦格纳而委托建造的。这座城堡位于旧天鹅村附近一座崎岖的山丘上，是欧洲最受欢迎的旅游目的地之一。这座城堡是由来自慕尼黑的建筑师克里斯蒂安·珍克设计的，它结合了哥特式、罗马式和拜占庭式等多种不同风格的元素，创造出新天鹅堡的独特设计。外部设有带尖顶的高塔、锯齿状的墙壁和带2个炮塔的大型门楼。在里面，游客会发现宏伟的楼梯、错综复杂的壁画和奢华的家具。这座城堡建于1869年至1886年间，耗资600万马克，约合今天的700万美元。这座城堡有200多个房间，包括卧室、浴室、餐厅，甚至还有一个带有人工瀑布的人工石窟。新天鹅堡已成为德国最具标志性的象征之一，常被称为童话城堡。它曾出现在许多电影中，例如《飞天万能车》1968和《第3集中营》1963。它也为加州迪士尼乐园的迪士尼睡美人城堡提供了灵感。今天，新天鹅堡向游客开放，游客可以探索其众多房间，并从外面欣赏其令人惊叹的建筑，提供导游服务，提供有关城堡历史及其许多有趣功能的更多信息。游客还可以游览附近的景点，如旧天鹅堡，或乘船游览阿尔卑斯湖，从远处欣赏新天鹅堡的壮丽景色。看完了，帮忙按个订阅吧。有想要探索的国家地点，也可以告诉我们哟。